请陛下放逐梁元亨。今日此事就议到这里，请退下吧。陛下，臣拒绝肺腑忠言，请陛下三思。请陛下三思。亲想辞官吗？陛下，臣当初10年寒窗，求的不是腰金叶子、出人头地，而是期望可以辅佐一位贤明的君主，以示天下归心，和亲海晏。时和岁风，如今臣无能，无法说服陛下并全一己私爱，是天下至公之道，将来势必会令陛下蒙受不明市民罔顾道义的骂名，臣无法尽职，也无地自容，只好殉职，谢罪了。公主，公主，你们不能这样！公主，宝鸡送送晚酒，千花淡淡妆成，轻烟翠雾照清影，飞瑶，有宿敌。这是司马思建早年所作之。间有情何似无情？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笙歌散花酒，回来。陛下是全然不管礼仪体制，竟然放任公主上殿，来到外臣之中吗？公主，公主，温柔，立刻回来！这首词你是为谁写的？你也有过情爱吗？那词中的女子呢？她在哪？你遗弃她了吗？你是不是觉得爱恨嗔痴都是有罪，人就该活得像个傀儡？我爹爹，我娘娘都应该做最精致美丽的傀儡，供人膜拜。你不管他，
你们不管他，他现在已经白骨嶙峋。 亲觉得这样的公主会有什么干涉国事的心思和本事吗？元亨能骗取她的信任，谋取权力，祸害社稷？亲真的觉得，若女儿要干涉国事，朕真的会因私害公吗？ 其实你们都知道朕不会。朕若真如此独断，亲等根本没有机会据以此觐见。朕若如此不爱惜生命，亲更不会以壮助来逼迫朕。这确实是一片忠心。朕自知你的忠心。朕也知道，你想以性命来规劝朕，也绝非错。 在你们的心中，不管是用元亨的性命，还是你们的性命，甚至是朕女儿的性命，来维护言官的权威，君王谦虚纳谏的姿态，都是值得的。最终，若将圣君纳谏如流的故事写入史书，成为祖宗家法的一部分，限制后代君王，那么。 朕的性命也可以牺牲。陛下，臣万死也不敢不顾君上啊！设台谏制度，监督君王执政，约束上位者。 是为了避免昏聩、独断、腐败等弊政害民。说到底，维护这重制度，还是为了民生。司马亲家，你说对不对？陛下说的是。朕一出生，便学着做天子，做这全天下人的君父。 事事要以天下万民为念，可是朕这一生中，走出这四方城的时候都甚少。朕所了解的疆土、天下、万民众生，都来自边界的军报、诸亲的奏疏、三司的税务收入和灾情易报。朕从这里去了解朕的子民，可是困苦，可有流离。 可遭灾祸，可能安好。还有呢？民在哪里？民其实就在朕的身边。 那些内侍，那些公，你们口中霍主的怀吉，便生在东京一小户人家，原本也是父母双全，祖母慈祥，兄长疼爱，可是至今。
只因朕做的不够好，他父亲祖母去世，随母亲远走旧家，与兄长分离。此后，他随母寄人篱下，勤苦读书，盼有朝一日能金榜题名，做有用之才。 也能让母亲过上好生活，却因一场瘟疫，母亲骤然去世，又因贪官与舅母勾结，为贪图他母亲遗产，将10岁的他哄骗进深入宫。这就是你们觉得。 为了维护谏言的权威，君王纳谏的姿态可以牺牲掉的性命。你们心里祸主的宦官，正正就是朕所能亲见的黎民百姓，受我冤挨过苦，却毫无力气，始终善待身边的每一个人。你们说他挑拨公主驸马，是公主欺凌婆母的教唆者，然而驸马却亲自作为人证。 又留下书信，力证他曾尽全力助驸马得公主之心，还曾在火海之中冒着生命危险救下了公主的婆母。若让朕将这样一个善良的孩子牺牲掉，纳谏二字于朕都成了天大的讥讽。或许真正的明君。 需要杀伐果断，不能瞻前顾后。但是朕做不到。在朕心中，功绩可以少一些，但要天下平民，亦不能亲见一个明知无辜的生命被牺牲掉。臣知道陛下心意，在陛下心中。 人最是要紧。西夏称帝扰边时候，若陛下再多狠心锁边一年，西夏境内定会饿殍遍野。在谈判时候，就会有更好的条件。但是陛下不忍再见多处落成小山的尸体，哪怕是西夏人。 新政时候，三戎有了好转，贪腐被控制；再进一步时，怨声载道，党争再起，而天灾频繁。陛下便不敢再强推改革，却想方设法保护庆历时候臣等之事。臣以为。 此事既已辨析明了，并无人故意作恶，则不必严惩任何一人。驸马自请外放，便准其所奏，但给予财物，已是陛下关怀抚慰之心。公主。 未能克制爱恨嗔痴，陷入极端。原本是守过，但念其久病虚滞，便由陛下接入禁中调养。但损爵未奉，至于怀吉，元亨，朕不会放逐元亨。 怎么处置他？朕心中自有安排。不伤人伦，不违律例，就不必重金操心了。去燕国公主封号，降为宜国公主。驸马母亲暂归兄长李章处，李章。 已呈上驸马亲笔书信，代请赐离爵。归朕。
等公主身子好些，朕便下诏，洛奇驸马都尉，赐金200，以示抚慰，召还京师。众卿，都起来吧。谢陛下。司马亲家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臣最仰望陛下的是爱民之心。陛下一生不愿枉杀一人，一向宽容慈爱。既然有驸马为证，梁远恒不曾为恶，陛下说服了臣，不能以无辜性命及谏官权威保沿路通畅，陛下定会对梁元亨做合适的处置。但是臣有所不解的是，公主固然多虑，却依然是因其执迷不悟，将公主嫁入陛下生母之家，弥补对娘娘未能尽孝的缺憾。驸马又擅长书画，极有内秀，且朴实正派，这样的婚姻陛下哪里错了？错的是不听父命的公主。陛下为何不严格教训，令公主回公主宅？陛下若不纵容公主无法选择，便可保全了婚姻，亦保全了封号，不比如今这样好吗？因为徽柔是一个人，不是一副看上去完美无缺的玄丝傀儡。娘娘，谭硕，你们先出去。是。宗室很聪明，也审慎，至少也是中人之才，以后做天子不会太差。至于能做多好，也看命数。等这件事尘埃落定，我就放心了。管家放下心事来，也许身子就能慢慢好了。
总不能让韩相一直就站在院中。我实在病得无力起身，这样见执政更是失礼。就让大哥替我向官家请罪。陛下，宗室始终不肯受命知宗正嗣，臣以为这正是他的谦逊谨慎之处。世人皆知，国朝以皇子知宗正嗣，陛下无子，则知宗正嗣者，他日便为皇子，成天下之主。世人贪权爱财，多的是为蝇头小利而不择手段之辈。若说掌国之权，史上不知多少人用性命争夺，而宗室面对如此权力尚百般逊让，可谓品行高洁。然而国无储则根基不稳，他既被陛下所选，如此固执，却也显得不够担当。并非宗室没有担当，他只是孝顺，怕朕内心尚未决定立他为皇储。若知宗正嗣，难免天下人皆以他为皇储，倒不给朕犹豫的机会了。那么陛下是否已经做了决定？便今日在殿上宣诏，立宗室为皇子。他若不奉此诏，便是违旨之罪了。马上就要元宵节了，慧柔没念着去看灯吗？他如今哪还有这般心思呀？臣妾也是不明白，官家都已经说服那些言官，我看他们也不会再说什么了。怀吉是个宦官，辉柔现在又病成这样，就一定要让怀吉去前省，不能让他陪在辉柔身边吗？辉柔小时候最喜欢看的就是灯海和百戏，尤其喜欢出宫去看。今日我带他出去看看。带辉柔出城？可今日灯市还没开始呢。
带他看看那些做灯的人。员外订的三百盏花灯啊，粗胚都已经做好了。今日验收呢，如果想加点装饰啊，还正是时候啊。灯是我恩公订的，他们一家从南方来，恰好在东京过元宵，这次不单想逛灯市，想定制送人，更想看看制灯过程。好，弟弟。啊，这是我女儿，平时呢，我经常接待客人，运运材料什么的，家里灯方啊。我女儿照看的多，来里边请，里边请，来来来，来请请请，啊，来里边请，里边请，啊，随便看看啊，啊，随便看，随便看，这些呢只是骨架，像这些呢就已经是成品了。这屋子里憋闷嘈杂，姑娘您身子金贵，要不进屋子歇歇吧？不必了，我想再看看。你一直在这里，贵客定的急呀，有三百盏灯笼要在元宵前赶制出来，又要做的精致，自然是要连夜赶制了。对不住啊，我姑娘您这是照顾我们家生意，怎么会对不住呢？要知道呀，您这三百盏的定金可以让我们大家好好过一个年，大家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姑娘家呢。我去给您倒杯茶。哎，天色都快黑了，你这么小就不要做这么重的活了。这有什么重的，这是最容易的。我今年帮奶奶洗纱，帮姐姐搬纱，花先做完，元宵节的时候就可以去看官家、娘娘和公主了。元宵节去看官家、娘娘和公主，有花海，有百亿，这些算什么？我要看官家、娘娘和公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是官家、娘娘和公主啊。爹爹，你不是想带我看灯，是想让我看司马光口中的百姓。想让我继续做被他们膜拜瞻仰的泥塑菩萨。对吗？是他们的菩萨，更是阳光的傀儡。你还是想让我把线交到阳光手里，任他们摆布，摆成百姓最想膜拜的样子，对不对？慧柔，爹爹是想让你知道，爹爹不甘心只做庙里的泥塑菩萨，让百姓跪拜，供上香油钱，敬畏有惧怕。爹爹希望我们能成为百姓白日里的太阳，
黑夜里的星辰，是他们在这样辛苦艰难的生活里抬起眼就能看见的光。所以爹爹愿意做被眼光握住弦的风筝，供他们敬仰追随，也被他们谨慎地调整方向。因为风筝飞得越高，越容易被吹跑，需要有人时时在地上看着，才会安全稳。白日的太阳，黑夜的星辰，可是司马光如此偏执。温柔，能坚持的人往往容易偏执。司马光虽才华横溢，却不放任风筝。他正直清廉，自律，心忧社稷，爱护百姓。正是因为他对百姓的悲悯，才会对你对我们苛责。他眼里看见百姓的苦，比你所受的苦，我的为难远为深重。就比如方才的姑娘，比如那些洗沙的老妇，会彩的大嫂。其实当年元亨，也就是怀吉，他的母亲和祖母便是如此。温柔，司马光并非无情，他若无情，就不会在爹爹告诉他怀吉的身世之后，却不忍再对他言必称帮助。怀吉，爹爹，若能让我选，我也宁可每日像他们一样辛苦劳作，但是能日日与怀吉在一起。莫说没有人能选择自己的命运，便算是如今爹爹真的放任你去成为他们中的一个，温柔，你真的能如他们一般辛勤劳作，你已经是公主，过了这么多年公主的日子，你便只会做公主，便如同爹爹也只会做管家是一样。是爹爹不好，爹爹不该只让你诵读那些字句漂亮的诗赋，画花画鸟，也不该因为疼你不让你承担该有的责任，该让你去读白居易的可怜身上衣正单，心忧炭贱怨天寒，也该让你去读范仲淹的君看一叶舟，出没风波里。司马光同他们一样，所有的怜惜与同情都在这些百姓身上，他最终是太过偏激了。可是惠柔，你想想，若非你太过任性偏激，爹爹对你纵容，司马光亦不会如此。你若继续任性偏执，司马光未必不会再偏执起来。就算没有司马光，还有其他野官，这些为了社稷而偏执的臣子，是国朝的支柱和脊梁。爹爹不会听从他们偏执的要求去伤害无辜的怀吉，却也不能让你的任性使他们继续偏执下去。于公伤社稷，于私，爹爹保护不了你一辈子。如今爹爹无论如何都不会去伤害怀吉，
可你若执意要留他在身边，那他最终在旁人心中便不会再是那个受尽苦难的百姓，而是诱惑公主的内臣。你真的以为可以保护他？爹爹，让怀瑾走吧。儿若便只求你一件事，让他从这孤城出去，让他出去，替我到城外去看看外面的模样，感受外面的苦乐。只要他好，我与他永不相见。温柔，爹爹已经让毛泽送怀瑾与他哥哥相聚了。从此以后，怀瑾不再是怀瑾，他是梁家元亨。今日天为心思，你不一在梦月高高在上，只将绝世尽在此，唯与小子无从继承。教育将需要继承，光明佛是自己。你说，其实如果有来生，我还是想做官家的。管家，要什么？臣来找。
记得吧？很久了，很久了。当时还是环儿拿了娘娘的话来，我们那时候特别希望官家能够知道娘娘的心意。叫皇后来，让她带上酒，我要与她醉一场。是。官家，官家，太医，这是官家年轻时做的话，官家竟然在那时心中便有了臣妾。官家，官家，官家，我已经没有错了。你带我走，你带我走，你带我走。兰姐，啊啊官家，娘娘知道，官家心中最重的是社稷安稳，很想陪你
百姓们。官家心中最重的是社稷安稳，天下平民，百姓安乐。官家心中最重的是社稷安稳，天下平民，百姓安乐。某子，你亲自去引宗师入宫。料子，你去请韩相公来。左臂宫门严守消息，宫中有违令者。李珠，朕贺国大统四十又二年，常聚匪粮，不足以成祖宗之宏烈，然兵修民境，抵于批评，故朕何得以堪之？乃自春以来，饥秦爽御，今至大建，恐不得复以以见群臣。皇子属以天性之爱，朝夕寝门，未使稍懈。况聪之明锐，朕素有成嗣之托矣。夫岂不顺天人之望哉？可就前即皇帝位。六爷，皇后已坤。阿茶竟没有机会再与你把酒行礼，道一句：斯人端水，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了。一尊皇后，但是阿茶却一定记住你所说的：你我一生。自有这千里江山如画，需悉心守护。臧府以日易月，山陵制度，勿从简约。在外群臣，只于本处举哀，不得擅离治所。城服三日而出，应沿边州镇皆以金阁从事，不用举哀。呜呼！死生之际，唯圣为能达其归，审天之保命，不坠于我友邦，更赖文武劣弊，夫妻不逮，朕何歉言？自尔中外，抵与致怀，主者施行。
娘娘，姐姐，爹爹还没回来吗？他是不是又被大臣抓住不放？爹爹一会儿就回来了，他会带怀吉来吗？我想让他陪我画画。我们回去吧，一会儿爹爹娘娘该担心了。他这样也好吧。我还记得很早很早以前，我还是小姑娘的时候，那日我成了刘根的娘子，我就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我要陪他一辈子，安安静静的，不给他添任何麻烦的，陪他一辈子。哪怕他觉得我无趣，哪怕我再也不会唤他柳哥，可那时候我想，哪儿那么容易啊？一辈子那么长，娘娘，我竟然做到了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姐姐没事儿。你爹爹操劳过世，
已经很久没来看姐姐和温柔了，姐姐就是想她了。爹爹操劳，都春天了，他也没有空去听婴儿唱歌。不过我画了婴儿风筝，我还写了爹爹那日教我的那首诗：可怜身上衣正单，心忧炭贱怨天寒。我记住了，我都记住了。不过我不要写上这个，我要写这几句。皇帝龙心，徐初为榻，臣坐太极，昼开昌河。皇帝神明，四时朝觐，锦绣臣纸，肆意走马，缀灯前侧，交响高语，皇帝神武，解兵修宫，永为蜀国皇帝一举，群臣设宴。其实十诫并不是在歌颂朕的伟业，而是在描写他心中所渴望的。但是朕渐渐明白，朕做不到。朕竭尽全力能给朝堂的只是平衡，而能给百姓的不过平民而已。